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中医周的世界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中医周的世界，我是主持人瑶瑶。咳嗽、变异性哮喘一般最早是由普通感冒引起的，而咳嗽作为感冒的症状之一，却在感冒、流涕甚至发热都愈合之后长期存在，变成了慢性咳嗽，即为咳嗽变异性哮喘。诱发咳嗽变异性哮喘发作的原因主要有两种：一、气候变化，冷空气的到来，早晚温差变大，空气湿度变大等都会诱发过敏性咳嗽发作，同时空气温度太高也会对该病不利。而当这些环境因素改变之后，过敏性咳嗽的症状也会随之缓解。二、过度运动，运动量过大以及因为运动而导致换气量过大时，也会诱发该疾病。但同时比较遗憾的一点是，咳嗽变异性哮喘目前是无法根治的，一些治疗咳嗽的药品以及抗生素对该病都没有作用。既然咳嗽变异性哮喘无法根治，日常的预防就非常重要。主要预防措施有：一、注意保暖，秋季经常会出现气温骤降，并且早晚温差加大，容易导致哮喘的发生，应该注意保暖，及时添加衣服。二、避免过敏，有些日常物品和食物容易导致过敏，食物主要有海鲜，物品有花粉、油烟、绒毛制品的玩具等，要尽量少吃或少接触。三、保持空气流通，长期密闭的室内，空气会有很多容易导致过敏的粉尘，所以要经常通风，保持空气清新。四、运动适量，过度运动会容易诱发哮喘，但完全不运动也会抵抗力降低，所以应该适度运动以保持身体健康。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或者建议，请到下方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。好了，今天就先说到这里。如果想了解更多中医养生知识，或者有什么疑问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中医周有问必答。